字哦。好，来个题。哦，出门来。来，低头唔顾嘿顾家母能，哎，看你哦，看你。顾阿母能，是无？你哪母？你若不若生了，我嘛是感觉真怪奇啦。顾阿母能，对啦。好，来，老师，你大声念咯，老师听。低头唔顾阿母能，来，老师，安尼对不对？阿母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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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啦，我你记啊。怎怎讲阿能？因为这有人是讲这个阿能，这个阿多好会当阿这个煞吼，就是讲甲定煞意思安尼啦。吼所以这个怎讲是阿母能吼，就是有这种意涵啦。嘿意思是较大较重要的这个代志唔顾，干那去顾迄个较无重要的代志吼，通常是咧做这个譬如安尼啦。